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到中心综合医院，那我们要访问到的是内科的主治医师谢崇吕医师。那我们今天的主题是咳嗽，就是呼吸道的这个问题哈。那我们想先请谢崇吕医师跟我们打个招呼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谢崇吕。很高兴跟大家谈谈常见的问题，像呼吸道的问题。其实最近这个新冠肺炎的影响，大家其实都会很注意有这些感冒的症状，就会很小心。那除了新冠肺炎就是病毒嘛，病毒的感染，那我们还有哪些问题会引起呼吸道的症状？其实这个是很大题目，其实你开头就题目就太大了。什么叫呼吸道？什么叫上呼吸道感染？什么叫感染？感染什么症状？这其实要讲就可以讲了3-5个钟头。第一个，我们讲呼吸道从哪里开始？人身体中身边2个地方，消化道跟呼吸道。那呼吸道比消化道的症状多太多了，因为人不可能不呼吸，除非你修到这个很难的哈。那呼吸道的结构包括哪些呢？鼻子、眼睛、耳朵、咽喉、鼻窦各个窦啊，气管、小气管到肺都是呼吸道。所以有人感冒会流眼泪，有人感冒变中耳炎，有小孩子长中耳炎，有人鼻窦炎、鼻塞比较闷胀这样的，有的扁桃腺发炎、咽喉炎、声带炎、气管炎，最后到肺炎。所以呼吸道第一个呼吸道界定，可能在我的感觉不是光有鼻子、气管、咽喉。那感冒，那在书上讲，大多数是病毒。目前来讲，造成人类或是伤害最多的还是呼吸道的问题。那呼吸道的问题一感染之后是全身性的症状，那所以说呼吸道健康事实上最重要。当你呼吸道健康的时候，你得到感染、得到外面侵犯，或是甚至于想过敏，可能都很少。那第一个我们讲呼吸道健康，就联盟健康的话，它细菌病毒就比较不容易侵犯我们，自然抵抗力好。那不是说体质差不体质好，是说潜在的问题。那这个就会问题包括一个有这个遗传的基础，譬如说我的家族是这个细胞的功能比较不好，可能得到这个病的机会比较多一点。我家族没有这种危险因素，或者我生活很规则，我没有伤害到它，比如没有抽烟啦、喝酒啦，或其他的方式的话，可能我黏膜会健康一点，我对疾病的预防是会好一点。所以其实要讲呼吸道这个问题我这样其实很大的，讲得很粗浅，是很大的问题。那造成人类真正大问题不是心脏血管疾病，是呼吸道，可能鼻水倒流啦、胃酸回流啦、呛到啦、空气不干净啦、紧张啦、过敏啦、发炎啦、受伤啦、肿瘤啦、药物啦，或情绪或什么都外面影响到它的一种反应。正常来讲，比如说一般感冒的咳嗽，好，多久应该痊愈？好，对，那咳多久我们要注意说这是一个警讯，我们必须我们讲上呼吸道感染，刚刚讲的在书上讲80%-90%都是病毒性感染。那病毒性一般7天14天该好了，假如没有好，大概就不是这个问题。大概久，可能有更多的问题。到目前病毒没有什么药，除了流感有流感的药，其他大概很少有呼吸道感染方面的这个药物。那有的人会喝感冒糖浆那一种，是不是对身体会没有什么负面？那有没有办法治咳嗽？是真的？我在最前面先回答他就在美国胸腔医学会前几年讲，感冒糖浆、感冒药水对咳嗽、感冒没有帮助，但是它就好像有用啊。事实上，你去看，在美国 Lancet 有个 Lancet 是在全世界的医学的文献里面算很前面的。他说小孩子喝蜂蜜比糖浆咳出来还有用，为什么呢？因为喝水不止渴。其实我对咳嗽有很清楚的界定，水很轻，当我喝下去了，黏膜上没有沾染到。那蜂蜜啦、糖浆啦，或是咳嗽糖浆啦，它在怎么样还是粘稠期，它会在黏膜沾染之后，它有保护层，保护层慢慢它会刺激它，把这个比较粘稠的痰弄松了。会清，另外它在糖浆过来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个润湿的作用，所以
它有它的效果，好像有效果。但为什么我前面讲，我不太喜欢止咳、止痛退烧，我不喜欢重症状治疗药，包括胃酸逆流，我都不太，我要看原因。那糖浆里面，口糖浆里面很多是抑制中枢神经的，或抑制活动反应的，会有些吗啡或是鸦片的成分。所以在真的最强的或美国或是欧洲国家或是比较负责的药厂，止咳药它一定会注明不能做精细运动，不能开车，会造成昏眩，造成神志恍惚。为什么感冒不能吃糖？不能吃糖，咳嗽不能吃糖？有喉糖啊，那是不是糖？对，糖浆是不是糖？那为什么那个糖可以吃，这样不吃？这个糖还反而比较单纯，只是糖，或者一些加一些果汁或什么东西。那糖加那么多药，那为什么可以吃那糖不能吃糖？大家说怕生痰，我反过来讲啊，我们呼吸道是一个死胡同，就是说到最后停在那边，没有下去了。那你假如弹不出来，对到里面会怎么样？慢慢多，最后变成肺炎，变成阻塞、呼吸衰竭，好不好？当然不好嘛。所以初痰、清痰、产痰，你没有这个作用，它怎么会产痰？你没有发炎或没有特殊，它怎么会有痰？那你含糖果让它弹出来，帮你清废物、清痰，是好事情，不是坏事情啊。所以我的病人假如咳嗽、喉咙干痒，我会建议他，假如没有糖尿病的，我说你可以用个糖果，那个糖不是软糖，硬的，在嘴巴含久一点，不容易唾液。柠檬片、酸梅片，你要说巴西果什么，其实也好，但巴西果里面还是很多药，中药不会伤身吗？连食物都会有过敏，怎么？你说药没有它的副作用吗？所以我不建议，我说越单纯越好，刺激唾液，喉咙一润，弹出来。人舒服就好。叫做梅浆菌的感染，那他咳了，原来有3个月的时间，一直在咳，然后还要吃这个抗生素等等。那想请医师跟我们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梅浆菌感染。我们感染啊，在细菌感染有找典型、非典型。典型就比如说葡萄球菌啊、大肠杆菌啊这一系列的，我可以染色染到，做培养可以培养出来，很快抓到。那通常这种细菌也很凶，把皮肤把黏膜弄破啦、发炎啊、肿胀啦，或身体变败血症啦、休克啦，很快就死亡，很凶。另外一个系叫做非典型细菌，非典型细菌是比较麻烦，就是第一个，它的细菌的结构不一样，通常你染色看不到，一般的培养基培养不出来，所以很难抓。那靠什么呢？靠血清学的检查。这有问题了。在我们这边台湾的有些学者调查，在小学生的时候，大概70%、80%梅浆菌的抗体已经呈阳性，到成人大概90几、97、98，已经是阳性了。那抗体有分 IgM、IgG，IgG 是比如我恢复之后产生的 ，IgM 是急性期之后的这段时间产生的。那问题是梅浆菌有很多不同族群啊，到底是不是梅浆菌？老实讲，我下回画一个问号。病从口入，祸从口出。其实病才从呼吸道进去更多。那现在大家讲什么 COVID-19 就是新冠肺炎，让大家怎么样社交的礼貌、社交距离，其实这很难。国外的政治人物或是医学专家，他不这样认为的。你怎么保护自己？我常有个理论讲，在感染症有讲的叫做 universal precaution， 就是全面防护。那我讲这个可能人家听不懂，我就讲个叫金钟罩理论。我们要知道病源从哪里进来，最多是嘴巴跟鼻子黏膜。SARS 很多病人从黏膜进去，眼睛黏膜、口腔、鼻腔黏膜。第二，手。粪口传染，大家说大便到嘴巴里面很难吗？不难，现在很多毛病还是这样过来的。就算你不吃，没有接受大便，你吃的蛋呢，你的肉呢，你的水源污染呢，粪口传染其实很多，所以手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。所以第一个，你把黏膜需要水，很多人冬天嘴巴会破，黏膜它油脂不够，你抹油，你抹什么水没有用，水会把那上面的脂肪弄得更少。所以你抹点油，我建议用植物油，
哦，那鼻腔也一样。那另外就黏膜在口腔里面不能都有怎么办呢？我刚刚讲就常常酸梅糖果含一含，黏膜变含一含，刺激唾液，让随时有一点粘稠性的东西，让东西到你的黏膜之前就被带走，因为下去之后到消化道，除非特殊状况，要不然胃酸是很好保护的过程。第三个，少揉眼睛。那拿上电梯的时候，我常建议用完圆珠笔，要上电梯就把这推开，用笔尖压你所要的位置，然后弄完这样放回来，它里面就不会污染到你。门把手没办法，你不能每天戴个手套，手套上也舒服，所以在医院建议是禁止戴手套的人去按电梯的按钮。那你在第一个方法，你可以手上抓卫生纸去握门把，或者握门把赶快去洗手，要充分好好的洗手。那吃东西要小心，冰很过瘾很爽，尤其是个天气，但冰对身体非常不好，尤其是所谓的过敏的人，呼吸道感染去吃冰看看，之后一定很不舒服，马上气管一收，太刺激，再咳嗽，咳嗽会咳得很难过，甚至引起你气喘，甚至我看过造成呼吸衰竭的。所以这几个是我建议的，还有一件很重要，就多吃一点益生菌。益生菌是好的细菌，另外一个东西叫益菌生，益菌是帮助益菌生长的东西，这大概是一些这植物里面有，所以吃素食、吃些益生菌对身体是有帮助的。我刚刚讲说黏膜的健康，在免疫力的层次里面，第一层就是皮肤跟黏膜，就我们知道机械性的保护、固体的保护，是这方面。所以怎么把黏膜健康起来的话，你的免疫力会比较有保护力嘛，就比较健康一点。像维生素 D， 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维护身体健康的东西。那 D 的产生是晒太阳是最好的一个方式。那 C 当然它有多少量，有很多的不同。以前有个美国学者叫做波尔，他认为维他命 C 要多少1000、2000 gram 一天这么多才够。但是说这样跟这样身体负担，他说那水溶性啊，你小便排掉了，让这个基础理论还在争执，现在少，但是这有疑问。原则上，你这种抗氧化的东西多一点，对你应该不会有什么坏处。其实因为我们鱼肝子它就是有天然的维他命 C， 那我想说医师会不会帮我们稍微解说？其实我对鱼肝子有点了解。是好。其实在我所知道的在某个医院，他希望他治疗帕金森，一般这就是一些中神经的代谢的退化，或是黑质的一些耗损嘛，他们就去治疗。那鱼肝子其实本身，大家有没有吃过？台湾以前小时候很不好吃，涩酸，很不好吃。所以我们在小时候，它都腌成蜜饯，就是红红的、绿绿酸酸的、甜甜的给大家吃。但实际上里面有鱼肝子里面的维生素 C 啦，跟某些成分，它对抗氧化是非常有效的。那事实上，我发觉有个产品里面咖啡里面加了鱼肝子之后，它对代谢有帮助，对糖尿病好像有帮助，对肠胃道的症状好像有帮助。但是我想这个题目也很大，我们今天没有讲这个，但我想鱼肝子我觉得是一个很值得推广的，因为印度人很聪明，大家不会反对吧？印度阿三，印度数学特别好，你看印度人常常喜欢吃鱼肝子，我看印度人吃鱼肝，他们吃的也是挤眉弄眼的，但是他们很喜欢，因为他们知道那对身体健康，对智力又好。对很多身体慢性病有帮助，所以我不建议人家把口水啊、唾液那痰吐掉，我建议吞下去。那其实对身体很重要，你吐得干净，你反而不舒服。因为它也是一个保护力，对不对？就是没错，所以我刚才就会说含酸梅，像含鱼肝子那可以了，当然你要接受这个酸涩的感觉。当然，假如你喜欢体会那种苦尽甘来的感觉，鱼肝子是一个 option， 一个选项。那怎么把呼吸道弄健康呢？第一个可能不要吃冰的，第二常能维持到呼吸道通畅，在环境里面这些口罩，那多一些益生菌，那常常含一个糖果，含个酸梅，假如你愿意的话，可以吃鱼肝子，另外好好的
我们运动，晒太阳，啊，对身体都有帮助。好，那到底是不是有那么多的过敏，那么多的气喘，那么多的霉浆菌，那么多的呼吸道的治疗治不好，可能有更多的问题需要我们讨论。那我的观点不一样，我治疗方向不一样，我对病人建议也不一样，我对朋友建议也不一样。建议我把理论告诉你，你只要把病毒拒绝于身体之外就好。这世界不可能没有病毒细菌，不可能。拒绝以外，你建立好的生物环境系统、微生物环境系统，你自然就会健康。我们看历史过来哈，所有的大的疫病都跟动物有关，杀生有关，流感、禽鸟、艾滋病跟绿猴、伊波拉，现在跟说在开发那个环境，黑死病或伤寒。这都跟动物有关系，所以动物性蛋白到身体里面之后，它是比较容易造成感染。所以第一个，我是当然，也许大家会觉得你喜欢，现在欧美国家大家发觉素食比较健康。第二个，大家不要图个爽快，热天就赶快去吃个冰，运动完就吃个冰，但我告诉你，伤身体非常伤，黏膜一定受伤，身体一定伤。第三个，生活规律，多用点益生菌。我常常益生菌太重要了。不管你是小孩、大人，益生菌很重要，它对你身体绝对有帮助。给大家一个小的建议是这样。好，谢谢医师，谢谢。